啊，拿着，不要，收下吧，我知道的，来，收下。买这个小包。啊，不要了。啊，不要了。买这个就不要。啊，不要，给你了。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这个阿姨为什么没有帮助他？就是不知道大家刚才看到没有，他跑过来直接说要我给200块钱给他。